夜温差大，最容易着凉感冒，不少民众咳嗽咳不停，都会靠药水缓解症状，但没想到有小朋友喝了之后差点丧命。 就是这一罐深咖啡色甘草止咳水，味道甜甜的，民众接受度高。但一名妈妈分享，小孩半夜咳不停，阿公阿嬷心疼，拿了这一罐止咳药水让小朋友喝，没想到隔天竟然出现抽搐、狂冒汗，甚至昏倒现象，吓坏妈妈。他喝的这个止咳药水里面它有鸦片类的成分，所以鸦片类的成分本来就不适合在太小的小朋友在使用，即使适合使用，我们会看他的体重来做一定的选择跟 计算止咳药水含有鸦片，根本不适合幼小儿童。从包装上来分辨，这一罐写着 Brown Mixture 就是含有鸦片成分，但另一款药水则是标示 Coffee Mixture 就代表没有鸦片成分，适合小朋友喝。有大人因为长期的慢性支气管炎，在使用这一类的鸦片类的甘草止咳药水，用久之后，它出现有类上瘾的情况，所以它变成说，他每天必须要可能至少喝1瓶到2瓶的这一类的止咳药水。鸦片成分每100 CC 就含有0.95到1.05公克，成瘾性高，严重还会抑制呼吸或便秘。医师提醒，千万别把感冒糖浆当成万灵丹。三立新闻甘海人曾家璇台北报道。